大家好，我是星车王小沈。我旁边这辆车是50荣光单排的客货，他在4S店买车的时候赠送了10次保养，在做保养的时候发现这个车的共振特别厉害，4S店要求更换传动轴总成，后来他找到我，现在我们来检查一下具体是哪里的原因。据我判断，像是这个传动轴的十字轴锈死以后引起的这种共振。现在我们把这个传动轴给拆下来，这个没有问题，这个也没有问题。这个十字轴现在左右现在已经转不动了，上下还可以。因为一个十字轴更换整个传动轴总成确实没有必要，现在我们更换一个十字轴就可以了。这个十字轴确实锈得很厉害。怎么敲击才可以动？这个十字轴已经完全锈死了，这样这个十字轴就可以取掉了。现在我们把新的换上去，好，这样这个传动轴就有了救了，一个十字轴搞定。好，现在我们把传动轴安装好。好，我们再来测试一下。好，现在异响已经消失了。通过我们的检查和维修以后，现在已经恢复正常。导致这个故障的主要原因是传动轴的十字轴锈死引起的。像50宏光这款车啊，皮实还耐用，只是这个传动轴十字轴生锈是一个通病。我建议大家呀，更换一个十字轴就可以了，传动轴没有必要更换。大家有任何用车问题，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“星车坊小沈”进行提问。喜欢我们节目的朋友，请记得点赞加关注。咱们下期再见。西瓜视频